四月三号的强震让花莲市区多栋大楼严重受损，其中明里路上的统帅大楼因为地震造成大楼外墙直钻剥落，水泥钢筋断裂，被县府列为危楼。而经过评估后，四号开始有受灾户陆续返家，将当时来不及拿出的家当搬出，民众表示相当无奈。0403强震造成花莲市区多栋大楼严重受损，轩辕路九层楼天王星大楼和北滨街五层楼透天厝都在这两天进行拆除，而其中明里路上统帅大楼也因为地震造成大楼外墙瓷砖剥落，水泥钢筋断裂，被县政府列为危楼。将近120户的受灾户四号上午接获通知可以返回住所，有些直接从窗户把物品打包丢出来，有些只是从一楼大门口慢慢搬出。大部分东西都搬出来了，对，所以里面东西有受损吗？里面就是里面的建筑都有受损了，我们车子是还好。对，大概从11点到现在就开始有人陆陆续续在搬了。九点，点的时阵才讲，因内底当清理物件啊，寄出来，无进前是拢封锁。啊，即卖只灾民呢，陆续续呢物件啊，大家那较重要那搬的。啊，所以讲伊这警方的巡查安全问题，我拢叫讲，恁家己挂一人入去，挂一人出来，用这个这分流啦。啊，所以讲伊这样大家拢会配合啦。围楼了吧？围楼可能会拆除，因为里面的钢筋都已经。民众无奈表示，目前不晓得该怎么办，只好先把东西搬到亲戚家，再做进一步打算。而花莲县政府目前强震后检验，已经开出红单，判定危楼有13件，黄单有7件，无危险是32件。记者刘明胜，花莲市报道。